随便拿一个。嗨，晚上好呀！我又来开电台啦！嗨，我现在在食堂开电台，又来到了食堂。我看到了，你是第一个。好久没碰上电台了，是吗？可能我开得太随性了。哇，你们来得好快。对，我散完步回来了。我是9:30左右回的中心，然后我在房间跟新宝聊了一会儿天，然后出来开直播了。本来是想在房间开的，但是因为不是这对前辈在准备新公演吗，为了不让你们听到新公演的歌，我就下楼了。晚上好。对，你又是第一个点歌，给你放松一下啊。我其实挺喜欢那种点歌但是不用我唱的，我觉得很棒。从天猫或狗东是什么不知道，买过家电没有？没有，还真的没有哎。四期，对啊，四期全部出道啊，我们四期生全部出道了呀，没有四期了，现在出道的都是五期啦。约会回来了，哪有约会？小妹妹不在隔壁。感情交流的可好啦，可喜欢他啦。哎，是这首吗？没有激情约会，没有，你们搞事情。哎，怎么？我没有抛弃你们，我这不又回来了吗？说十点开就十点开。哦，我打响指我就打不响。小后背有没有舔我？小后背一下很舔我呀。好一点吗？还没有出道的小后辈，这首歌我还真……哦，这样声音是正好的是吗？好的，那我大概知道以后调成什么样的音了。我觉得可能就你们那边听到的声音比我这边听到的声音要大很多。因为我有听过电台录播嘛，我发现就离得很远，连我说话的时候发的气泡音都能收得很清楚。嗨，晚上好。我不告诉你一共有几个。好的。哇 ，It's so wild， 很狂野嘛，你对我的爱。对，反正早晚就知道了，你来看看就走，好吧。啊，对，也是你该上班了，你现在应该是你上班时间。嗯，好的，拜拜。嘿，怎么了？直播有点晚了是吗？我早上5点就得起来上班，辛苦。啊，原来是这样。我本来是打算7点来一个好好的直播的，结果就是被约出去了嘛。然后我就出去跟小后辈散步去了。我也是，我是放了48系以后听的歌，就听的别的地方的歌就越来越少了。哦，不录播，那还挺好的。
起点播了十分钟吧，大概是，然后我就把那个没有营养的录播给删掉了。Hello， 你好，超级赛亚人 Blue， 我总觉得你是不是把 ID 名改了呀？我印象中以前听我电台的也有一个叫什么 Blue 的。早上坐班车，哦，路上真好听，那挺好的。然后想一想，这首歌播完了，播哪一首呢？古风歌曲。你把歌单给我发过去了，那我看一看你的歌单里面我会唱哪首歌。我没有收到呀，我还没有收到你给我发的歌单，谢谢。嗯，可能是网络延迟吧。好的，那我就先看看我的歌单里，我艾丽的歌单，艾丽的歌单现在大部分都是48系的曲子了，因为有时候要练舞嘛。我都不会，我都快不会跳天使的尾巴了，我今天晚上得把天使的尾巴再重新好好跳一下。哎，你们有没有觉得天使的尾巴这首歌就跳起来不管怎么跳都很像小儿麻痹，就很像肢体不协调。谢谢。歌单都是48的。哦，看到了歌单，小儿麻痹。嗯，有何不可，这个我会。都在后面是吗？大部分都是英文歌呢。艾丽对我天使的尾巴没有误会，就是觉得他很小儿麻痹，谁跳都小儿麻痹。你们看上一周雨欣替我那个天使的尾巴吗？雨欣跳舞那么好的人，硬生生跳出来一种我的感觉，我就觉得很神奇了。嗨，晚上好，对我在中心。我在想你们的歌单里面有没有我会唱的，就是好少呀，就很多大众都听的歌其实我不会唱，就很神奇，对不对？很多我都不会唱。新宝他在房间呀。古风我从我歌单里找一找古风的吧。我以前听董贞的歌听的挺多。你见过我跳舞吗？你就说我跳舞如仙。有点甜我唱过呀，最底下的我应该会啊。你歌单好多好多好多歌。十送红军我不要，哼，我不要。哦，你底下的歌都是48系的，后弦的呀。我小时候上学的时候也喜欢听后弦的歌，在我还上高中的时候吧，还是初中，我忘了。嗨，晚上好。我决定我找一首我这里面古风的歌吧。嗯。你们听过九张机吗？好安静，为什么好安静？后弦的新歌。哦，你帮我集资啦，谢谢你帮我集资，爱你。我跟你们听九张机好了，我还挺喜欢那首歌的。哎，九张机原唱怎么没了？哎，我就喜欢听原唱，现在真是好多音乐软件都要版权，一到原唱这边就要版权，真讨厌。九张机，
九张机哦。光阴如梭，一梭再去，一梭去。青丝百转，丝丝缠乱，又不知。织一段锦绣纹饰，并连理双枝，难寄托这相思。兜兜转转，朝花夕拾，却已迟。寻寻觅觅，醉生梦死又一世。还记得前生盟誓，欲言尽无词，恨对面不相识。我愿化作望断天涯，来一方青石，篆刻心头是你的名字。轮回彩蝶花间自缚，织就成蚕丝，剪不断，共缠绵，生生世世。哪有你们说的那么夸张，好听到毛骨悚然？哪有啊，我不是预备生歌王。嗨，你好抱抱。我们预备生唱歌最好听的应该是美玲，我一直觉得美玲唱歌很好听的。 Party till we die。 好的，我一会儿放这个。兜兜转转，朝花夕拾，却已迟。寻寻觅觅，醉生梦死又一世。还记得前生盟誓，欲言尽无词，恨对面不相识。我愿化作望断天涯，那一方青石，篆刻心头是你的名字。轮回彩蝶花间自缚，织就成蚕丝，剪不断，共缠绵，生生世世。我愿化作望断天涯，那一方青石，篆刻心头是你的名字。轮回彩蝶花间自缚，织就成蚕丝，剪不断，共缠绵，生生世世。剪不断，共缠绵，生生世世。耶、yeah ！哎，这样唱的话，你们会觉得声音大吗？会很大吗？吴卫霞，我不会唱呀，我没听过。什么姨？耶、yeah ，对耶、yeah ，Party will we die？ 我搜一下啊 ，Party till we die， 这都不翻车啊？是吗？哎 ，Party Till We Die， 我居然下载了。那下面这首，哦，这首歌我听过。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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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这首歌我稍微声音调小一点。哎，你们能听到吧？应该能听到。本色我也没听过呀。你喜欢电音吗？我看看。我看看我这边古风歌，《繁华梦》是我刚下的古风歌，但我还不会唱。然后《剑魂》，哎，你们听过黄龄唱的那个？黄龄，我记得我很喜欢黄龄那一首歌，但是我唱的不好，也不大算古风。对，《风月》，你们听过吗？我在干嘛？我在唱歌呀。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没听过。我其实很喜欢听黄龄的这首《风月》，就是很不好唱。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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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很丧。Always getting crazy, always getting high, always and forever, party till we die. Always getting crazy, always getting high, always and forever, party till we die. 猫吞太，哦，不唱那个，哦，休息五分钟继续训练。那给你听这首会不会太嗨了？可是风月的话，嗯，我给你们唱《玫瑰玫瑰我爱你》吧，你们应该都听过，应该听过。唱这首歌放松一下心情，不过这首歌好像也不放松心情，哎。你们听过这首黄龄版的吗？Roses, roses, I love you. Roses, roses, what I need. Roses, roses, I love you. 玫瑰，玫瑰，我爱你。Roses, roses, I love you. 玫瑰，玫瑰，我爱你，黄龄的。我爱你。Roses, roses, I love you. 玫瑰，玫瑰，我爱你。玫瑰，玫瑰，最娇美。玫瑰，玫瑰，最艳丽。盛夏开在枝头上。玫瑰，玫瑰，陪我爱你。这首歌难道不就是很瘦很瘦的那种歌吗？玫瑰，玫瑰，请你浓。盛夏开在荆棘里。玫瑰，玫瑰，陪我爱你。我决定我要跟你们唱那个小冤家。我想给你们唱小冤家，你们听过吗？就赵薇那版的小冤家，噔噔噔噔噔噔。I'm the one， 你要听这个吗 ？I'm the one。海南的清蒸鱼，我还没去过海南哎。那我先，我不会百万的吻，我没听过哎。啊，你要去训练了，那就回来，你下次回来的时候正好给你听这个 I'm the one。 等他回来的时候吧，给他听这个。我给你们唱小冤家。小冤家这首歌可好玩了，我觉得可以把电台录下来吗？可以啊，这个电台我应该不会删的，因为这个电台好像目前还没有什么我想删的。小冤家，你干嘛像个傻瓜？我问话，为什么你不回答？你说过爱着我是真是假？说清楚讲明白，不是装傻。小冤家听了话，哎呀哎呀，大大的眼看着我眨巴眨巴，气得我掉枕头，不如回家。小冤家拉住了我，这才说话。喊声天，喊声地，喊声冤家。想着你，盼着你，心乱如麻。千句话，万句话，后头打架。谁知道见到你只会发傻。中间是间奏，哇！你们这是什么？你们这是在运动吗？其实我想给你们唱《夜上海》，但是那首歌我不会唱，就是我只知道前两句的调。小冤家，你干嘛像个傻瓜？嗨，晚上好。我问话，你怎么你不回答？你说过爱着我是真是假？
说清楚讲明白，不是装傻。小冤家听了话，哎呀哎呀，大大眼看着我眨巴眨巴，气得我掉转头不如回家。小冤家拉住了我这次说话，喊声天喊声地喊声冤家，想着你盼着你心乱如麻，千句话万句话后头打架，谁知道见到你只会发傻。小冤家，我打算I'm the one。 好的，谢谢谢谢。我打算如果接下来我有前作曲的话，我就想唱夜上海，就是穿着旗袍穿夜上海，我觉得很有感觉。嗨，晚上好。哪有奶奶的歌单，这首歌不在我歌单里面，就刚刚突然就是听到黄龄的了嘛，然后我就想到了小冤家这首歌。姐姐好，阿姨好。I'm the one， 我听一下。前作的歌就是自己选的呀，但前提是要有前作。那哪次特殊公演试试？特殊公演，最近特殊公演应该就中秋或者七夕了吧？哎，中秋七夕应该是合在一起办的吗？还是不在一起办？我也不知道。谢谢。我只有过一次前奏，我第一次前奏唱的是夜风，然后后来我就没有前奏了。就是前奏我们要靠投票的嘛，就投票跟前三名才会有前奏的机会。我是唯一，对，前奏要坐前排坐吗？不是，是按票根啊。好的，换个网继续听艾丽的电台。今天晚上比较想唱歌，已经有过，当然可以啦。就是我们的前作基本上雨欣和周湘是基本上一直有前作机会的，第三个名额基本每场都在变的那种。困了失眠又睡不着，那听完这首给你唱一首比较慢的。好的，那我就现在把它下载下来。唱摇篮曲吗？其实摇篮曲我不大会唱啊，就我听的摇篮曲跟你们听的好像都不大一样。我打算唱首慢慢的歌。我给你们唱过《聚光者》吗？我忘了，我给你们唱过吗？那我一会儿给你们唱《追光者》吧。我记得当时我可喜欢看《双世宠妃》了，好多里面的歌我都会唱，然后最喜欢的就是《九张机》。Wonderful You 我也没有听过，其实好多英文歌我是听过的，但是我记不住名字。戴萌前辈当然帅了。待会给你们听一首歌，不是，就是推荐一首歌，可能不会放给你们听，等哪天早间电台的时候放给你们听，是阿四的 Get Up， 就是听这首歌很有助于起床。Sweet Darling 非常甜到一首歌哦，这是我一直播放听的，是你上面说到的那首吗？对啊，弹舌音是弹舌音。古风歌吗？古风歌比较慢的，
我想我听董贞的歌挺多的，然后欣然的千年缘我也听过，然后乱七八糟的古风歌，就是也不是乱七八糟，就是其他歌手的，就是我也听过。亲密爱人，走在阳光中。非常甜的啊、哦、，Sweet Darling， 好的，我听的也很杂。哎，我给你们唱大鱼吧，要不然大鱼应该属于古风的，然后也比较慢，但是就是大鱼这首歌太难了，真的太难了。剑锋落拓，没有听过，对，大鱼是古风的。大鱼之水，大鱼，大鱼好听是好听，但是难啊，好难的、啊。我当时为了学好大鱼这首歌，我觉得我学了这首歌学了有两个月，但我现在还是唱不好，有一些气声我还是发不出来。对，大鱼海棠的大鱼，对，亲爱的你 ，Sweet Darling， 直译应该是甜甜的，亲爱的，甜甜的宝贝，甜甜的爱人，嗯，就是亲爱的你。是谁？好，给你们放。这次直播，嗯，我的直播居然有话题的吗？我感觉我直播每一次都没有话题。我们的爱呀，爱呀，哒哒哒哒哒。这个吗？我听过啊。你要睡了吗？晚安晚安。祝愿我这次能唱好，如果我翻车了，大家也要假装我没有翻车，知道了吗？假装我没有翻车。哎啊，讨厌讨厌，还没开始，我以为开始了，我还没唱呢。海浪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凝望你沉睡的轮廓，看海天一色，听风轻雨落，执子手，吹散苍茫茫烟波。大鱼的翅膀已经太辽阔，我松开时间的绳索，怕你飞远去，怕你离我而去，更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每一滴泪水都向你流淌去，倒流进天空的海底。稳吗？居然稳了吗？啊，谢谢。海浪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凝望你沉睡的轮廓，看海天一色，听风轻雨落，执子手，吹散苍茫茫烟波，大雨的翅膀已经太辽阔，我松开时间的绳索，
飞远去，看你离我而去。原来你生来就属于天际，每一滴泪水都向你流淌去，倒流回最初的记忆。就是《大鱼海棠》中间有一段话是怎么来着？什么？我要你长大，长得比玻璃缸还大，比柜子还大，比床还大，比屋子都大，大到整个阁楼都装不下你。你们有印象吗？就当时预告片的时候有这么一段独白，就加在这个间奏里，当时特别喜欢。我一般我唱哪首歌，然后就会有人夸我和原唱唱得像，可能是因为就我比较喜欢模仿原唱吧。那段话真的像配音是吗？我特别特别喜欢那一段话。我要你长大，长得比玻璃缸还大，比床还大，比柜子还要大，大到整个比房间还大，大到整个阁楼都装不下你，就很棒，就很棒那一段。考虑录一个唱吧呗，就是我闲下来我会录的啦，我闲下来我会录的。然后我想一想，还能给你们唱什么？对啊，就很可爱啊，一锅都装不下。追光者，哦对，我可以给你们唱追光者。追光者用到的声音又会不一样吧，大概。不过追光者其实也是气声，对，也是气声。Sweet Darling 我不会唱哎。我不会唱，我不会唱的话，我只能无聊的听歌，就会觉得比较无聊。所以你们听到的就是经常你们让我放什么背景音，经常就是我刚开始不会唱，后来我就会跟着哼，不然就自己放着歌不唱就太无聊了。好的，让我先喝口水。有个我最喜欢的前辈给我发微信了，我要先看看网盘账号。没有哎，发什么了？哎，难过，不可以下楼买吃的，难过。我现在在开电台，一会儿跟你说哦。哈，夫夫说你是大驴，哪有？不是傅一轩发消息，是我喜欢的前辈，最喜欢前辈，不是小北，不是小北。夫在干嘛？我夫夫好像在休息室跟一堆小后辈在一起吧，好像是。Sweet Darling 吗？那我先 Sweet Darling， 正好我可以。夫夫啊，夫夫就呀，其实夫夫人还是挺好的，他也不算很浪，也不算很浪。是这首吗？谢谢。啊，这么快？哦，还不是英文，我更看不懂了。这是法语吗？
师傅还在上高中，他高三刚毕业，然后高考成绩，他今天跟我说他查高考成绩，但是还没查到，我还没有问他高考最后考多少分呢。葡萄牙语啊，哎，嗨嗨，是法语歌，是法语歌，浪人琵琶没有哎。J'ai cru que ce serait facile du côté tactile. Grâce à toi, j'ai compris le sens du mot. Tout est juste pour ça. Oh my sweet darling, no, don't go home. Oh my sweet darling. 有空听听好听的，什么歌？古风吗？古风其实我听的歌也不少，但是就是好多歌我都是指，我是比较喜欢听那种柔和一点的古风歌。董贞应该算是早期的古风歌手吗？算吗？误导皮一下爱丽丝，我很快乐，为什么？我本来想在夫妇房间开直播的嘛，就在他屋里开直播的，但是就是我发现到他屋里以后就能听到前辈他们练舞的声音，但由于是新公演嘛，就不能让你们提前听到歌声，就我就下来了。生日公演，我生日公演还早呢，我生日公演至少我十月份生日，再拖一拖的话至少要到十一月了吧。芊芊，芊芊是什么一首歌吗？可惜没有如果，可惜没如果是吗？是林俊杰那首歌吗？可以呀，给你们听可惜没如果。你想说缘尽世间吗？哦，我们哥哥在修音了，我听到修音了，可惜没如果。芊芊温柔古风，哦，好的，我回来听一下，我先放可惜没如果。可惜没如果那个 MV 我看过，好虐啊。所以说爱就要表白。叔叔好，叔叔我又在开电台。我在这边开电台，因为楼上前辈在练舞，我就下来了。是啊。不能让他们听到新公演的歌单呢，不能让他们听到。没事。对，要保密的。假如把犯得起的错，把错的都错过，应该还来得及去回过。假如没把一切说过，那一场小风波将一笑带过啊。难看清面前叫什么自我，要得过且过再好过，全都怪我不该沉默，是什么该勇敢是软弱，如果不是我误会自己洒脱，让我们难过。可当初的你和现在的我，假如重来过，倘若那天把该说的话好好说，该体谅的不执着，如果那天我不受情绪挑拨，你会怎么做？那么多如果，可能如果我，可惜没如果，只剩下结果。啊，这个 MV 真的好虐！看完这个 MV， 给我
感觉就是，首先一定不能交损友，二是遇到喜欢的人一定要表白，一定要大胆的去做，不然错过会很后悔的，错过一小段时间那也是错过了，补不回来的。好的，我的两拳那率性的你或者晚一点，越想成熟的我不管、啊、全都怪我不该沉默，是沉默该偏偏是软弱，如果不是我误会自己洒脱，让我们难过。可当初的你和现在的我假如爱来过，倘若那天把该说的话好好说，该体谅的不执着，如果那天我不受情绪挑拨，你会怎么做？那么多如果，可是如果我，可是没如果，没有你和我。可以娶夫妇啊，你可以等他以后毕业了以后啊，好像这样不对，不对。不该沉默是什么？该勇敢是软弱。如果不是我误会自己洒脱，让我们难过。可当初的你和现在的我，假如重来过，倘若那天把该说的话好好说，该体谅的不执着。如果那天我不受情绪挑拨，你会怎么做？那么多如果，可能如果我，可能没如果。姐姐好。只剩下结果，可惜没如果。啊，这个尾音我不会唱，哼。我记得林俊杰有首歌叫什么，编号什么七九什么什么什么，那首歌也很好听，我也很喜欢。你都推荐一些我不会唱的歌，就主要是放歌的时候我不会唱就会很无聊，然后我就嗯哦八九七五七对八九七五七。然后 是这首吗？哦，这首我忘记时间会啊，但是不大想唱那首歌。这首歌大家应该都听过。我发现举高高你喜欢听这种挺嗨的歌，我一般是在特定场合特定时间我会喜欢听这种歌，我平时私底下是比较喜欢听那种比较慢一点的，或者是语调比较小清新一点的，就我给你们唱的歌一般都是偏慢的歌或者是比较甜的歌。没有电音活不了。啊，我也喜欢就那种女生那种柔美甜弱的。
耶耶耶，接受不了太快的歌啊，双声想听我唱歌，那我们这正好这首歌也要完了，咱们唱一首双声的吧，让我搜一搜双声。小可爱轻轻闪亮登场，双声前辈好，双声的歌，小七筒我不会，好多你们让我唱的我都不会，爱的加速器，时间锦绣我也没听过，就好多双声的歌。双声的歌，我正在看他的歌单有哪些，我是听过的呢。等会儿让我找一找我听过的。霜雪千年我倒是听过，但是会不会唱我就不确定了。唐林间雪，我好像也听过。浮草为营我也听过，我好像都唱过。然后其他的千丝戏，对，千丝戏我也听过。红颜旧，百鸟朝凤，哇，你们说的我都和银歌千千，这首我都不会唱，我都不会唱呀。那要不体面又不是古风歌，你们怎么现在推荐的不是说要听双声的吗？行，我一会儿听一下，我一会儿关了电台听一下吧。旧梦听着好耳熟啊。刀郎算古风吗？老老师不在，就是你们要找人的话，你们可以去他房间找啊，来我这边找。一般我电台的时候都是，其实大家有时候会避免在一块儿开电台，因为就两方一起开电台的话会比较吵，所以你们可以去房间问一问他们在哪里。我一般开电台不是在自己房间就是在食堂，因为这样可能会安静一点。你们到底要听什么？不是古风歌吗？那咱们干脆就唱金沙吧，为了就是两者的综合，又有古风，然后我又会唱的，那大概就是金沙的吧。有何不可？不是古风吗？就是要大家都哇，我想一想，星月神话吗？江湖再见没听过，山水之间也没听过。嗨，晚上好。两只蝴蝶，你这是多久之前的歌单了？连愁我也不会，我也不会。我要给你们唱，哎，素颜，你们这都什么鬼？你们都不听我说话。我说我要唱金沙的，你给我来首素颜。什么时候关直播啊？一会儿吧，估计一会儿吧，要不11点之前关吧。就天边的眷恋好了，我大概还会唱吧，我可能还会唱吧。网凝眉啊，好
吧，拜拜。天上人间，昨日别念，流逝的经过的越来越远，但只有你的脸清晰的越明显，不觉中胜过了时间。枫叶正红，飞燕又难见，百转千劫的是眷恋，多少的语言辗转不成眠，终有一天心愿都实现。缠绵望不穿，还记得那誓言，相信有最后的圆满，陪你去天边，经历过纠结磨难，放眼天下的信念不变。哦，果然忘了怎么唱了。太久太久之前听的了，果然忘了怎么唱了。给你的那首哪首呀？今天晚上没有艾丽的梦话，今天晚上艾丽要去学舞蹈。记得昨日故乡的秋天，朝朝暮暮又在浮现，这一世情劫再不会搁浅，终有一刻魂梦里相见。明天缠绵望不穿，还记得那啊，相信有最后的圆满，陪你去天边，经历过纠结磨难，放眼天下信念不变。听见了哪里啊，先有遥远去的呼唤，牵成一颗心，踏过万山水千山，归来时盼相守相伴。我太难过了，这首歌又翻车了，好讨厌啊。为什么我以前听过的歌我老翻车，哼，太难过了。你听那个，就是我说你给我发的我都不大会唱，其实我个人不愿意，不是很愿意，就是Moonlight。Moonlight 难道不是734的歌吗？哦哦，你恩爱结束曲给大家。那好吧，那就放这个吧，主要我不会唱，我就放着的时候我就很无聊。那你们就安静的听这个吧。Thank you.
这首歌是我的妹妹不可能那么不可能那么可爱的吗？当时我看过第一集，然后后来我就没看了。其实我听电音很少的，我比较喜欢听那种比较温和的古风，或者是情歌，或者是唱歌技巧比较难的那种歌，是我比较喜欢听的。因为电音就属于是电音，它的修音太重了，它全都修成电音的话，人是不可能在干声情况下唱好的，所以电音我都很少听。哦，迷宫我会啊，我的爱丽不可能那么甜是什么鬼？迷宫是王若琳的迷宫吗 ？Moonlight， 哦，我只听过734的 Moonlight。化身孤岛的鲸我唱过呀，又是电音吗？嗯，对，王若琳的歌很好听，我特别喜欢王若琳的歌。王若琳的歌是属于那种，她声线很好，然后唱歌又有技巧，然后那个她翻唱的调调又都很好听。我不会，我日语歌很少会的。我给你找一找《浪人琵琶》，但这首歌其实我也不会，哈，我都是古风吗？《浪人琵琶》听起来像古风。艾丽唱斯巴西已经唱到烦了，因为我们要是自己要跳的话，是需要自己录音的，然后一般录音就会很烦。一般我跳那首歌，我那段在学那首歌的时候，我就会比较烦那首歌。多久了？你不知道我不了解中泰吗？哎，真是。命运我也没听过了。我当时中泰我真的就比较了解双面偶像那个歌，因为我只看过双面偶像的一个公演，然后其他的歌。因为我是推本部团的嘛，然后就中泰那边歌真的就不了解，除非我们学哪个，然后才会那个什么。好的，晚安。对，这首歌我没听过，但是我会我无聊会跟着哼唱嘛，就如果是中文词的话我会跟着哼唱，但是其实我不会唱这首歌。好的，晚安。喜欢古风，我是喜欢那种柔柔的歌。但是真的，我听歌很杂，但是我真的很少听电音。
笑竟如此融洽，我情不自禁会为你牵挂。我唱过珊瑚海的。嗨，晚上好。啊，已经过了十一点了，但我还是不大想关直播，就很神奇。哦，红色高跟鞋，我听过的。啊，好辛苦，你才下班吗？因为我得看，就是他什么时候有空教我舞蹈，他还没有叫我，我也不知道他现在有没有空教我，然后就，我今天睡了好久的，我今天真的是，我睡了有多久？我昨天晚上跟你们说我睡了，我就立马睡了，然后一直到九点半不是上课嘛，我九点才起来，然后起来之后两点左右就夫妇关了电台，我就又睡了，一直到七点的时候，就是声乐老师叫我下去录音的时候我才起。关不掉，你会看到的。不要后半夜等我，嗨，我现在你没发现我好久不开凌晨电台了吗？对啊，就睡了很久，然后就是感觉，就是有种感觉一天才刚刚开始的感觉。对，我零就是我作息调回来一点了，因为今天好不容易闲下来，真的是好不容易闲下来，前几天都很忙。你们听过王若琳的那个《亲密爱人》吗？哎呀，还好不开了，不然我又要倒时差了。没听过吗？都是夜猫子，哎，我可喜欢王若琳的《亲密爱人》了，但是就是，嗯，对，今天是早休息的，就今天等他叫我去练舞的时候，我就过去向他，今天是稍微学一学，然后明天等下了公园以后再练一练那首歌，因为周六的时候一堆公园我就要上那首歌了。当然还能入眠啊，因为还久，又不是明天就要跳，所以还久，还有好几天的时间可以学。我不能跟你们说是哪首，不是新的 unit， 不是新的 unit， 是我替一个人的位置。给你们放《亲密爱人》，就是他的音太低了，对于我而言音太低了。一个四期宝宝教我，因为他当时正好学过这首歌，所以我就找他教我了。能猜到个大概。今夜还吹着风，想起你好温柔，有你的日子分外的轻松，也不是无影踪，只是想你太浓，怎么会无时无刻把你梦。爱的路上有你，我并不寂寞，你对我那么的好，这次真的不同，也许我应该好好把你拥有，就像你一直为我守候，亲爱的人，亲密的爱人，谢谢你这么长的时间陪着我，亲爱的人。亲
生中最兴奋的时分。着风，想起你好温柔，有你的日子分外的轻松。也不是无影踪，只是想你太浓，怎么会无时无刻把你梦？爱的路上有你，我并。对我那么的好，这次真的不同，也许我应该好好把你拥有，就像你一直为我守候。这首就是晚安曲，让你们睡觉的。亲密的爱人，谢谢你这么长的时间陪着我，亲爱的爱人，亲密的爱人，这是我一生中最兴奋的时分，这是我一生中最兴奋的时分。就是你们也早点睡，我练完舞蹈也就睡了。